想自己在家清洗洗衣机，手里有我这套工具，99%的人都可以在家清洗。视频链接放在左下角。接下来我就教你们如何拆卸。首先拿出工具，安装好十字的劈头，然后拧掉波轮盘中间的固定螺丝。这会儿拧的时候一定要压住，避免螺丝滑丝。可以看到螺丝再上来啊。之后取下螺丝。第二步，拿出这两个钩子，分别勾住波轮盘的两端，取出波轮盘，看看这个洗衣机。第三步，拿出内六角的劈头，组装上，拆卸掉内筒的固定螺丝。这样呢，这4颗螺丝咱们就拧下来了。最后一步呢，咱们取出这个洗衣机的内筒，看一下，这就是常年不清洗的洗衣机，看看多脏啊！尤其是咱们家中有老人、有孩子的，一定要定期清洗。像这样的洗衣机，使用1年就会有这么脏。有需要这套工具的，我把链接放在视频左下方。我是大瑞瑞，带你了解不一样的家电清洗。